唱来唱去的，好久都没看见大橘了。本来还以为他不在了呢，起码大半年没看见他了。吃吧吃吧，去去去，他非要我摸他，蹭来蹭去的，去去去吃。吃吧，好瘦了，吃吃吃。哎呀，吃吃吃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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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蹭来蹭去，快吃吃，要陪着它吃，吃吧，快！哎呀，你这大半年去哪了呀？瘦成这样子了，啊？吃吧。拜拜，走了。